乌军在2月11日晚发射火烈鸟重型巡航导弹，攻击了位于俄罗斯伏尔加格勒州科特卢班以南的一处国防部火箭炮兵装备总局军火库，这是俄罗斯最大军火库之一。剧烈训爆持续了几个小时，导致附近居民紧急疏散。俄罗斯国防部宣称击落了5枚火烈鸟巡航导弹，而伏尔加格勒州州长则称坠落物碎片导致国防部一处设施起火，并引发弹药训爆。又是碎片，我都不屑于嘲笑俄罗斯国防部和俄罗斯官员们了，他们喜欢怎么说就怎么说吧。我更关心的是，乌军发射的火烈鸟巡航导弹里到底有几枚被击落，或者是不是根本就没被击落。照道理来说，火烈鸟体型庞大，相比俄军的 KH-101 等型号巡航导弹来说，更容易被发现，更容易被击落。但问题就在于，俄军的防空网并不像俄罗斯国防部和克宫说的那么强。客观的说，乌军的远程打击能力比不上俄军，更比不上美军。但就这样，俄罗斯防空网依然无法阻止到处的爆炸。这个俄罗斯防空网究竟有多弱，我真的有些好奇。不要说什么10防9空，那根本就是无能。乌克兰的防空拦截率有些时候并不高，但再不高也没到10%这么低，我估计连俄军也到不了这么低。